我们用尽全力奔赴远方，又用一生的时间还乡，响彻寰宇。心若无处栖息，到哪里都是流浪。星辰的孩子注定回到穹宇的怀抱。星辰和鸣之声，星河静默，苍穹冷寂，星群闪耀，亿万星辉，请为我指引归家的方向。永恒之乡，亦是他乡，与之共振。在思念无法传达的地方，人们用歌声将彼此牵挂，最动人的旋律与心同频，把远方的乐章唱给故乡听。无论离家多远，出发的那颗星始终为你点亮。歌声跨越光年，来自故乡的声音在光年外与我回应。流星划过的轨迹，可是漂泊者在踏上归家之旅，去歌声里找寻属于你的回忆。身在迷途，不如归去，万象氤氲。